小美早早守候在了公寓窗边，见富豪开车离开了，她立马用备用钥匙潜入了豪宅，溜进富豪妻子的卧室，到处翻找。她并不是要偷东西，而是想找到女儿的领养证明，可找了半天都没找到。她怀疑领养证明应该放在了保险箱里，看来想要知道密码就得另想他法。小美又将主意打在了保姆的身上，只要取代了保姆的位置，就有机会知道密码。于是她便趁着擦楼梯的时候，将保姆一脚绊倒，保姆失足跌落下楼梯，直接变成了植物人。富豪的妻子只好重新聘用保姆，小美立即毛遂自荐。女主人见她这么诚恳，当场就决定聘用她。为了尽快得到主人家的信任，小美将他们的生活垃圾全部拿回了公寓，了解他们每天的饮食习惯，果然受到了女主人的青睐，也对她没有了防备之心，放心的将女儿交给了她。趁着女主人进屋打开保险柜的功夫，小美偷偷从门缝里看到了密码。知道密码后，她便迫不及待地偷偷打开了保险柜，果真在里面看到了女儿的领养证明，这让她更加确定这就是自己的女儿。可奇怪的是，知道真相的小美并没有和女儿相认，而是